大家好，我是学长，欢迎来到学长的咖啡充足攻略。那今天要跟大家讲一个大家已经敲碗很久的议题，就叫做手冲拿铁。那为什么我们频道成立一年多才跟大家讲这个议题呢？因为手冲拿铁呢，其实是一个比较需要充足技巧的饮品哈。所以呢，如果各位跟着学长的频道已经认真练习了一年多，那你手冲应该是很有进步。这时候呢，你再来做手冲拿铁，相信你一定可以掌握到其中的技巧。那手冲拿铁呢，它需要注意的部分就是它的浓度必须经过设计哈，然后你的给水技巧也是要比较好一点点哈。所以我们今天会为大家来示范三分钟完成手冲拿铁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先来介绍今天需要用的器材。第一个部分呢是关于奶泡机。那学长今天使用的电动奶泡机哈，因为它可以在我手冲的时候呢，就自己来打奶泡，这样呢可以省掉一些时间，而且呢我的咖啡也不会冷掉。那第二部分呢是我今天使用的滤杯，我今天使用的滤杯呢是这个客气滤杯，那它是 Kono 结构的滤杯，换句话说呢，它的流速会比一般的 V60 啊、星芒啊会再慢一点点，就可以让你的水呢 keep 在滤杯里面，就不会这么快流掉，你的浓度呢就会比较浓郁一点点。做手冲拿铁呢也会比较好喝。那使用的滤纸需要是这六条哦，这个是那个三洋的浅焙专用滤纸。那这个滤纸的流速呢会比较慢一点点哈，就可以让你的浓郁度再提升一点点哈，所以需要特别用这个。当然你用一般的三洋滤纸也是可以的哈，那你的给水就要特别再注意一点点。然后呢，当然手冲壶我用一个是比较细口的手冲壶，也可以增加你的浓度。好，然后牛奶。这些东西都是必备的。那最后还要补充一个东西，就是砂糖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呢手冲拿铁呢，它跟一般的意式拿铁不一样，它的油脂没有那么丰裕，所以建议呢可以加一点点的糖，一点点就好，两三公克就可以了，让你的咖啡跟牛奶的融合度呢会更加，你喝起来会觉得更舒服。 OK， 这都是一些小技巧。那这些器材介绍完以后呢，我们就准备开始进行充足了。那豆子使用呢，我们使用25克的豆子。那当然如果你可以使用比较中生培的豆子，比如说一般店家在卖的中生培的意式咖啡的综合豆，这种豆子它的油脂感呢会比较重一点，所以你喝起来呢会觉得比较丰裕一点。这种豆子是使用起来是最好的吼，你就很容易就可以做到浓度。但是如果呢你想要用中培左右的豆子，可以喝更多的果酸也是可以的吼。好，那需要建议刚开始呢你就可以用综合豆吼，综合豆一般来说便宜一点点。OK， 我们现在做研磨，豆子就磨好了吼。刚刚忘了说，研磨度的部分要比你的手冲再细一点点，但是你不要细到超级细。譬如说如果你平常用的是 4， 你可以用3或是 2.5， 但是不要过分细。如果你过分细的话呢，你的水待会会浮在水面上，这样很容易苦涩，所以比你平常手冲再细一点点就好。那我今天用的是润磨豆机，平常用11，那我今天磨的是8左右。 OK， 那我们接下来呢就先放滤纸，好，咖啡粉25克哈，因为我为了要让萃取率呢浓度能够再高一点点哈，所以我们粉稍微多一点点。在充足之前呢，我们还有一个小动作，一个小技巧，可以让大家的浓度呢可以拉我再拉高一点点，就是呢拿一个汤匙哈，对，然后呢轻轻的拍你的粉尘，轻轻的拍就可以哈，那你的粉尘呢它的密度再高一点点，你待会在充足过程之中呢，你的水就比较不容易流光，对，你的浓度就自然而然就容易提升了吼。OK， 轻轻拍就可以吼，让它有点扎实。然后中间会挖一个，有点像把中间拍得更低一点点吼，这样子待会更容易成功。好，水温大概是90到95度之间都可以吼，当然温度高一点会再浓一点点吼，但也不要太高吼，90、92都可以吼。好，准备开始，第一段给25cc 的水。好，慢慢给哈，不要急，让你的粉尘吃水。25cc， 它会形成一个漂亮的膨胀哈，你看到吗？25cc， OK， 25cc， 膨胀很漂亮。那这时候闷蒸时间大概到1分钟左右哈，所以呢，我们给水时间大概是15秒到20秒哈。那我们要一路闷，闷到1分钟的时候再给第二次水哦。然后呢，大家注意哦，待会我们给第二次水之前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奶泡机按下去了。
OK， 因为我们大概打奶泡的时间呢，大概一分半到两分钟左右，泡的多寡会比较刚刚好，不要太久。OK， 好，准备，我们准备要给下一次水了，所以按把奶泡机按下去，它就开始加热加打泡。然后呢，好，给水，第一段25cc， 好，25cc， 中间给绕一下哦，25cc， 好，然后一样。等到第二个30秒，大概一分钟，像一分半的时候，再给下一次水，不要急，不要急。好，然后下一次再给25。好，再给一个25。好，现在已经第二个25了，所以等到两分钟的时候，我们给下一次。那下一段给水呢，我们就直接给到160cc 后，所以我们要给大约是85cc 的水。OK， 好，两分钟的时候，这时候呢就从中间开始，好，顺顺的往外绕绕绕，然后呢把粉尘推开没有关系哈，因为最后一次了，让你的粉尘淹水没有关系，然后淹到160，然后呢让它粉尘。有点像浸泡状态，然后全部滴干净没有关系。然后呢，准备你大概，你刚刚我们从一分钟的时候按了奶泡机后，所以两分钟之前呢，就可以把我们的奶泡机稍微按掉了。好，现在按掉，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奶泡状态。OK， 好，可以看到我奶泡状态是一个滑顺的状态，对不对？泡不会太多。然后 你也不会没有奶泡 ，OK？ 好，这个时候已经完成了，我们就准备把我们的咖啡倒到杯子里面，大约有不到150，那130左右的咖啡液体，好，倒进去，我稍微加一点点砂糖，不用太多哈，一点点几克就可以了，好，搅拌一下，好，最后把我们的奶泡稍微摇晃一下，让向下沉的。奶泡跟牛奶呢能够均混合，好，然后最后一口气倒到我们的手冲里面，刚刚好 ，OK， 这样子一杯有浓度，然后但是呢奶泡的量也够，但是又不会过分多、过分硬的。手冲拿铁呢就完成了，可以看到哈，下面还是有一点分层，但是这很正常哈。如果你要让它搅拌它的话呢，就它就会奶泡跟咖啡就融合在一起。OK， 那我们来试喝一下。哦，浓度其实很够，而且手冲拿铁有一种跟意式拿铁比较不一样的调性，因为它本身的油脂感不会那么厚重，但是呢它就有一种太妃糖的甘甜感。当然不光只是加砂糖的关系，而是因为当然原本好的手冲咖啡豆呢，它本来就有甜度，但它的甜度呢，在经过牛奶稀释以后呢，它就转化成一点像太妃糖一点的淡淡的焦糖香哈，所以其实也是蛮好喝的。当然不跟意式拿铁的浓度会不太一样，但是有各有它的魅力哈。那这样子的大概是牛奶大概是150cc， 然后手冲最终萃取出来的130cc 左右这样的。的比例呢，你喝起来基本上呢是有浓度，但是呢又不会苦涩，然后算是可以表现咖啡豆的原味。这样子一杯在家里喝也是非常的愉快咯。那今天这个手冲拿铁呢是比较需要技巧的，但大家可以多多练习一下哈。只要你做能够把浓度控制出来，基本上你的手冲拿铁就很好喝咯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咖啡冲煮攻略就到这边为止咯，希望大家喜欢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